Hello， 我是盖伊。今天呢，跟我们药师来到了心中的 Mega Stone 攀岩暴食场，要来挑战这个非常刺激的项目啊！哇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场地，是不是充满着热血跟激情呢？那我们今天呢，请到了 Mega Stone 的攀岩暴食教官志威。大家好，我是志威。这边想请问一下志威，就是所谓的攀岩跟暴食有什么区别？为什么要分出这两个名词？攀岩呢，有分上攀跟暴食嘛。上攀其实有点像跑步的马拉松，它距离比较长，所以需要比较多的耐力。暴食的路线比较短，有点像百米赛跑一样，它需要比较大的爆发力跟力量。暴食应该对两位应该是会比较容易上手。哎呀，不好说，不好说。哦、你们今天又要暴力来破台了吗？哎，我们是走这个90% 蛮力，那10%技巧这个流派，人家是100%技巧，100%这个力量，其实要均衡啊，对对对，均衡均衡。那今天呢，志威会带我们挑战4种不同难度的路线，从简单到中等到困难，再到地狱。那我们就先从简单的开始试试水温吧，没问题。换个衣服，好，开始挑战。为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简单路线呢是贴白色胶带，然后黄色岩块的。我们最简单的路线是不限制脚点，你的脚可以依据你身体，然后去选择比较好踩的位置。开始的地方要两只手一起抓，等身体稳定了，离开垫子，然后就才能去抓下一个点。玩攀的时候一样，两只手抓住了，稳定身体才算玩攀。手就是一定要照着白点抓，对，没错。但是脚随便踩。机会是简单的，对，那就请志威为我们示范。好，哦，小姐，我攀的。哇，我刚刚看这个志威爬的跟河水一样，我想问一下，这是一般人就都爬上去的难度，对，基本上，哇，那我真的不能漏气耶。好，没错，那我马上就来挑战这个简单路线。上，可以，三的背，可以，行不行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。我刚找不到，那个攀岩点。好，这样，这应该就算完成了。对，是的，轻松完攀，毕竟是简单路线。好，可以，孟轩、盖伊都轻松完成，你有没有信心？没问题的、啊，简单的，简单的应该要上去，后面的再看看。好，那想请教一下教官，就是有没有什么地方要稍微调整一下会比较好？基本上呢，就是踩脚的技巧呢，我会尽量用脚尖去踩。有时候会发现，就是用到脚的中间，真的是比较不好施力的。另一个是重心的位置，像盖伊刚刚爬的时候，已经抓到这边了，但是身体的重心可能还是在左边，那可能就是在攀爬过程中重心会比较不稳定，那你要花更多的力气去把身体稳定住。重心的转移，脚尖踩的这个位置要稍微调整一下。是的。好的，那我们来到了中等难度的暴食路线。我们中等难度的路线呢，要爬这条紫色岩块的路线，然后橘色胶带。跟刚刚不太一样的，我们这条路线就要开始限制我们的脚点，你也是只能踩紫色，然后也是橘胶带的部分。嘿嘿嘿嘿，所以蓝色橘胶带会怎么踩？对，蓝色橘胶带就是另一条路线，所以只能只配橘哦。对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就是要拿出我们的秘密大宝，然后粉袋里面装的就是碳酸镁粉，它可以吸附手汗，降低手的潮湿，增加一些摩擦力，抓的比较稳。是的、欸。可是我看中间这里没有纸配，所以我们要从这边就要到上面往攀。哈哈，我放心了。这个简单到中的难度，落差好像蛮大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一般人就上得去的吗？一般人应该没办法。我想该应该不是一般人啊。那我们就请志威教官为我们示范一下。OK， 好。
该有没有信心？有，但是我刚看这个中等难度，怎么感觉好像很难啊？突然跳阶了。哇！而且我们智慧教官说，这个已经不是一般没有练过的上得去的。对，没错，没关系。但是我们是这个蛮力流，好，我需要加持一下。然后左脚再过来，没错，好，平板，对，平板，平板，平板就好了，可以，可以，这时候可以踩到外面，好，先，好，好，好，有，对，对，对，很暴力，暴力，很暴力，有，有，有。很暴力，再一个暴力，所以都要站起来。对，再见，再见。对，好，右脚脚跟，这样就有了，这样就有了。右脚脚跟，右脚踩，左脚踩，对，左脚踩。好，对，右脚跟卡住。啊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，没力了，太久了。对。虽然是很吃上半身力量的攀岩，但是它还是很要求我们的技巧，全身的协调跟协同非常重要。他刚刚一整个人缩成一团，那感觉会很重，对，就是手要缩很大力。最后但是已经刚刚看起来已经快到了，你涂这么厚干什么？够厚了，对，但涂这么厚之后就没有借口。好，这边有借口。那你还是涂薄一点好了。我就是涂的太薄了。好，看起来是不是？对，是没错。来之后，好，有，可以，可以，好，换个脚，对，没错，没错，然后左脚过来，哦，右脚可以再绑住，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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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还有十位可以，有，第二个爬的感觉比较有看到刚刚的经验 ，nice，nice， 我有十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有啊，盘在我手，盘在，对对对对，好，然后脚跟卡住，对，勾住身体，有，啊，我追，可以，对，这样，看我这边，很对，你没空耍帅了，对，初学者可以这样是很厉害，我觉得脚收起来那一段，可能你的腿太直，我就手大，没怎么能进去啊。核心是贯穿连接你的下半身跟上半身力量的关键，对，所以不会是说只有上半身，脚也要用力。每条路线的难关不一定都是不一样，对，比较难的，但是可能是比较力量型的，说不定就可以直接硬破，硬破。对，我其实我的选的困难的路线是比较力量型的，所以其实我蛮期待两位都可以爬完。哦，真的吗？最好是每个都可以整个手扣进去的，那个是最好。是没有到那么，就用手这样子扣就好。组间休息，来吃一下这个 MyProtein 的蛋白棒，双倍巧克力焦糖口味，超好吃。这家伙在用我 Blaze 的 B1 按摩器按摩他的前臂啊，他的前臂已经炸裂，前臂好炸。对，现在还有困难。功能挑战完，二头倒是没有什么酸，都是前二头真的没有什么酸，都是那个抓握的。现在呢，智威带我们来到了第三个难度的关卡，困难路线，在我们身后这一块，绿色紫胶带，哦，绿配紫哦，对对对。它的特色呢，角度大，岩块的形制呢是比较 open 的，是圆滚滚的。所以很难去整个手指头可以扣进去，它其实很考验手腕的力量，它不会完全扣下去，它就是你要维持一个角度，对，就是这样搭着而已。哦，对，它没办法握下去，所以它被放在困难的路线。爬之前攀岩的高手他们都会有一个非常帅气的动作，因为粉会磨很厚，但是其实厚粉太厚其实会有点影响攀岩的那个摩擦力，是会把多余的粉拍掉。现在是一本正经的讲干话，他们在那拍拍，然后，哇，这段帮你放 slow motion 吗？对，
这条没有很容易。哇！该你有什么策略？哇，这个困难的关卡，我刚刚看他用了非常多脚背跟脚跟的技巧在那边勾来勾去，卡来卡去。我觉得我暂时短时间内可能没有办法学会这么厉害的技巧，所以我待会可能就直接用我这个背的力量，直接暴力爬上去看看。镁粉加持，教官教的细节我都有记在脑海里，先拍一下，吹一下。哦，帅，有个样子。看起来是有帅到啊！我觉得那个凳的那个高度不够，手没有办法去扣到那个里面啊！哎呀，刚刚那样子其实不行不行，我等一下再试一次。我现在要二刷这个困难的关卡，好，上。上的力量没有传导上去，你脚传递之后，身体是往外的，所以你手要稍微帮忙带一下，让那个力量可以稍微转向，往外、往内，然后顶了，然后顺势的就拉进来上去。我就是少了一个往内拉的力量，對對對，所以上不去。对，三刷这个困难副本，大家看。左脚过来，对，右脚上，再一下，可以可以，顶住，左手左手，来，抓住之后，右手就出来了，顶住，哇，哇呀，这个甩，那个力量真的太耗了。啊！破关机器人，右手，对对对，对，然后对，顶着板就可以了。然后走，左手左手，然后右脚上，对，好，对对对，好。勾，两只手可以一起，对，然后左手再一次，有，暴力解拉，不要犹豫，不要犹豫，右手上了，右手上了，对对对，不要犹豫，不要犹豫，右手，对，好，赶快回去拆，赶快回去拆，对对对，好，好，我懂了之后，对，好，两只手也上，对，左手也上，有，好，左脚踩高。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左手，左手，可以，可以，左手去，又是两手，啊！
刚刚就是犹豫太久，这边犹豫太久，不确定你要对，是要暴力姐，为什么那个这样子感觉？他忘记了，功力有点大。这其实也是就是攀岩的乐趣在，你在第一次尝试的时候，其实都不知道到底好不好抓，你只能大概凭经验去想象说到底要怎么爬，但实际上遇到的难度有时候是要在上面做很非常及时的临时反应。第一次尝试通常是会最费力，然后再从慢慢的去修正自己，慢慢微调，对，修正到找到最省力的方式，对对对，登顶，对，没错。等一下要不要再挑战一次？还是你力竭了？那可能小，我们等一下再试一次，我们再试一次好不好？好，休息一下。破关之前，你刚刚就差一点点你就破关了，我献上我的手腕。啊，陈老师。换脚，对，我先手心过来，然后，哇，你看起来比我还高很低啊！对，从头要靠背到尾，有，好，不要犹豫太久，对，哇，眼睛都飞了，哇，蔡老师本人。感受到困难的，对，真的就是卯足了全力在爬这个路线，但是真的不是靠蛮力就可以爬上去，因为毕竟是困难的路线嘛，它其实需要力量，然后技巧，还有耐力，整个过程中你不能犹豫太多，对，当你犹豫了，你的力量就会开始那种，这个时间急速流逝，对，你要很快的交错你的双手的运用，一犹豫，可能某一只手就没力了。我完全有感觉，这一段就真的是整个站起来，哇，好吧，那该来的还是要来，现在教官交代我们去地狱了，不是、啊，去那个地狱路线，好不好？好，走。我现在来到了最终关卡，地狱路线啊。灰色岩块，然后绿色胶带。灰配绿的这个路线，哎、欸，这角度很大哎、欸。对，这几乎是爬在天花板，然后你要这样，对，几乎快要倒吊着了。所以你如果核心没有力量的话，就整个下半身就会甩下。这个已经不是靠蛮力可以解决的哦。对，那我们就请教官为我们示范。OK， 好。小小的踩点，哈哈哈哈哈！来一刷失败了，左脚要用力站起来，对不对？可以可以，哇！这什么鬼？不是，等一下，那你先试一试，你就知道我为什么连上去都上不去了。这怎么抓啊？就对。对对，插到洞里面。你不能用抓这个词啊，他没有办法抓。那这个是抓的？那个不是，那个是一条路线的。大家知道为什么上不去了？这感觉很奇怪。要脚要站起来，它就变成手跟脚的抗阻。我觉得我要二刷了。可以。有。哦。稍微稳定一
要。对，这个其实就只是负责而已。然后就要跳出去，然后去瞄准，根本没有办法扣啊。对，所以就是没有办法扣啊，扣不住的。哎呀，这个，哎，有点没差一点，差一点。今天呢，真的是非常感谢新庄的 Megastone 攀岩馆，那借我们这么棒的场地，然后让我们拍摄这一支爆食的影片。最后有一个注意事项非常重要，一定要提醒大家，就是馆内呢禁止打赤膊，好吗？大家要把这个服装服衣穿好，再来体验这个爆食。那刚刚完全是这个拍摄需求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暴食的时候背肌的发力，那个肌肉的构造，人体解剖的概念，所以才破例就是打着赤膊拍摄给大家看。那记得根本是想秀肌肉吧？啊，那个练这么壮有什么用？就还不就是好看、啊。今天也非常谢谢这个智威，这个暴食教官带我们体验这四个不同难度的路线。但其实他们，我刚刚看那个表，他们有 VB、VB 加、V 零、V 零加、V 一、V 二、V 三、V 四、V 五、V 六，一直 V 上去，对，不同的难度。那今天我们第一个简单算是 V 一、V 一 B，VB 就是最简单的，对对对。然后第二个中等难度是 V one， 对，也算是，哇，也算是前排了，就是其实它已经中阶了，中阶，对，就算是中阶，对，要需要一段。训练一段时间的训练才有办法完成这个路线。第二条路线其实已经可能是 V one plus。我一直觉得这个 V B 跳到这个 B one， 哇，整个跨一大街啊！对对对，更不要说困难的路线。是的，然后更不要说这个地路线。那今天真的非常谢谢紫薇，谢谢，也谢谢这个新庄的 Megastone 攀岩场。有兴趣的朋友就欢迎来这边。对，场地非常的大，非常的新，非常的漂亮，大家真的可以来玩一下，非常的好玩刺激，记得不要打刺。我是酱油盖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一鼓作气站起来，然后脚就上，对，然后换一下手，没事没事。站起来，这个手长脚长是有优势的。我有了，有了，耶！我有劲，耶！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！抓着换脚，换脚，双手抓着，换右脚。对，然后左脚去踩左边那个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OK， 加油！因为休息一下，呼吸呼吸。等一下，记得佛朗机的姿势要帅一下。慢慢趴着过去 ，Yeah， gorgeous。右手，快，说 super。